好，觀眾朋友，我們持續討論中東的局勢。除了荷姆茲海峽之外呢，現在川普總統在極力想打通這一條石油的要道啊。而川普呢，抱歉，是伊朗在這個時候呢，又拋出了另外一張王牌，是什麼？警告美國人啊，你膽敢動地面或者海上行動的話呢，我不止荷姆茲海峽要繼續封哦，我可能還要開闢一條新戰線。是哪裡？我們來看哦，荷姆茲海峽在這裡，它的下方有個地方叫做曼德海峽，這邊有一個放大圖。這裡的曼德海峽呢，是親伊勢力胡塞組織他們掌控的地方。馬上響應啊，說如果呢這個美軍在越雷池的話呢，他們就宣布要加入美以的抗爭。好，一個荷姆茲海峽的封鎖已經讓全球的航運嘗到苦頭了。如果再加入一個曼德海峽，那這個石油或者整個貨運的成本真的不知道要噴到哪裡去，因為這裡是紅海的一個航道樞紐，包含之前這個我們的長榮長四輪把蘇伊士運河不小心打塞了，都已經造成這個全球的物流大亂。這一條路又是連接蘇伊士運河非常重要的一個道路，而且它掌控了全球6%到10%的海上能源跟貨物的貿易。它的海峽最窄處哦，只有26到32公里，跟荷姆茲一樣，是一個易守難攻的地形。那胡塞組織大家都知道，他們這幾年本來就已經不安分了，時不時跳出來給你這個搗亂一下。那如果正式表態了，現在要嚴肅來把這個曼德海峽封得嚴嚴死死的話，他做得到嗎？然後另外就是這裡的戰略地位跟荷姆茲海峽雖然有隔一段距離啦，但是如果兩邊都被封的話，哇，這是一個很可怕的情況。那美軍如果想要同時控制這兩個地方，有這個可行性嗎？張教授，我認為在這一方面，美國要拿下這個控制權，我認為不難。美國難的是維護，你要繼續擁有這個控制權啊，你要付出代價了。拿下容易啊。這個曼德海峽，因為也門的胡塞組織，他在那邊只要做襲擾，派無人機天天對島上做轟炸，還有對周邊實施這個我們講做地面作戰。是，那美軍是不是又陷入焦灼戰？它變成兩邊，你曼德海峽也好，荷姆茲海峽也好，都會產生這個狀況哦。拿下不難啊，你要去維護它，繼續鞏固它，我認為不容易，要付出代價。那然後。這個是把這個國土，他們一定會把它拿回來，然後跟美國會一直採取了持續的對抗。那我們可以看有幾個美國要去面對無人機，我天天給你過來，他波式的話，他波式攻擊，每一天給你10架、20架無人機過來，對島上做自殺式，島上就這樣子，直接定位就下去了。第二個，這是水下，他們如果美國要奪控，那很簡單呢，他們就布水雷，水下無人機過去。你要開放曼德海峽，你要奪控，然後開放，我就布水雷下去。你怎麼去掃雷？你掃雷完畢，我再布。那這樣的話，那美國雖然奪控了曼德海峽，但是好像對曼德海峽的開放還有其他的顧忌，還要去障礙做排除。那你這樣的話，這個美國願意所付出的代價跟作戰的風險有多高？是不是美國希望短期之內結束這個戰爭？結果把戰爭給拉長了。你奪島戰爭絕對要拉長。那你在曼德海峽，你旁邊這個所建立的美軍的橋頭堡，你是不是要擴張？你要擴張就有戰略縱深，是維護這個美軍的安全。但是為了美軍的安全，你地面作戰就會進入接觸戰。你本來不是的，只是一個外科手術的，就由海軍的戰斧巡弋飛彈或空射式的遠距這個精準制導炸彈對地面目標做破壞，現在不是了，現在是地面接觸戰，那美軍能夠討多少便宜？所以我認為，美軍想要去奪曼德海峽的控制權，最重要是他要付出的地面戰的代價有多高。而且我看了美軍是希望戰爭盡早結束，沒錯。那盡早結束的話，我認為地面戰就是美軍所不必要的，因為如果美軍要地面戰，會有一個徵候，地面的海軍陸戰隊。不光是第30演習軍，可能還要從本土調，因為什麼？要徵兵，兵員要增加。為什麼？因為前面所消耗了，後面要補上去。結果他現在並沒有這個前面是不消耗了，他後面的後續的梯隊還沒有上來，還沒有做補充呢。那又變成梯次變成我們講逐次投入，逐次投入對大軍作戰是不利的。你要部署到位，你才能夠發揮強大的地面戰的威力，結果又沒有。所以我認為，
這個川普一直在想有限的戰爭，有限的戰爭是沒有辦法奏效的，這是他的一個這個過度於自信，認為有限戰爭就會讓伊朗屈服，有限戰爭也會讓也門的胡塞組織做屈服。我認為並沒那麼容易哦，不要做戰略誤判哦。我認為應該交給那個五角大廈的參謀聯席會議的主席，由他們軍人去做評估，因為多少代價，因為講到火力夠不夠，兵力足不足，我認為這個是重要的，不要一陷入就要又陷入泥淖，這個進入泥潭想要抽身，並沒那麼容易。前面已經戰略判斷錯誤了，所以打那麼久。現在我認為美軍不宜再戰略判斷錯誤，否則付出的代價可能比前面的還要再高一些。了解，好。荷姆斯海峽也好，曼德海峽也好，都是靠着這個地形險要呢，讓什葉派的那個勢力哦，得以以小來制大，跟美軍抗衡到這麼長的時間。如果真的把他們惹毛了，把全球的海運給癱瘓掉了，哇，後果不堪設想。美國原本想說來進行一個斩首行動，打一場漂亮仗，結果現在是越打越難看了。好，這兩個地方其實看距離位置哦，是隔了蠻長一段時間，蠻長一段距離的。那如果從戰略的方向來看，這兩個海峽的戰略地位有什麼樣的不一樣？將軍，確實是如此哈。其實懂得全球戰略的人都知道，這個全球有幾個重要的海峽嘛，除了荷姆斯海峽、曼德海峽，包括馬六甲海峽哈，這個直布羅陀海峽，对，甚至於包括我們台灣海峽，都列為一個重要海域，還有巴拿馬運河哈也是一樣，因為這等於全世界這個當你走到海權世界來講的話，海運的運輸一定是數量是最龐大的。再加上現在由於對能源的需求，又這個快速的提高狀況之下，你目前看出來哈，你除了說是海運能夠運這些這個油輪可以運這些油之外哈，大概用陸運來取代或管線運輸來取代的運量來講還是比較少。所以說只要你能夠控制住全球這幾個海峽來講，當然就會對全世界經濟貿易或者是航運造成很大的困擾跟影響。那我們看曼德海峽，它重要性，它就是連接地中海跟這個印度洋之間哈。那但是我認為，如果說是這個抵抗之湖了，我們講抵抗之湖就是以伊朗為首的他們這些兄弟們嘛，小兄弟們，對，包括到伊拉克的民兵組織，包括到這個胡塞組織哈，甚至於北邊的黎巴嫩真主黨、哈馬斯等等，对，都稱之為等於說他們稱之為抵抗之湖了。是那。胡塞如果說要封鎖曼德海峽，其實叫了很久。可是我認為他真的要封鎖曼德海峽，並沒有那麼容易。當然，如果曼德海峽一旦被封鎖，對航運的影響有多大呢？這個航運必須要繞過非洲南端的好望角。那第一個，當然你的成本就會增加很多；第二個，你時間會增加很多。這樣將近多了3000到4000海里的航運來講的話，你最起碼多7到10天。那當然，如果說走這個 LNG 船如果走好望角來講的話，也會增加風險。什麼增加風險呢？你知道赤道地區的溫度跟好望角那邊的溫度就不一樣。那 LNG 船運的是什麼 ？LNG 船運的是氣體。我們知道氣體會熱脹冷縮。LNG 船之所以說是全世界最難造的船，就是因為它你看那個球裡面要這個抗這個氣體能夠容忍它的熱脹冷縮的這個壓力，是焊接是很重要的。那你繞這邊路那麼長當然對你的這種因為 LNG 船的風險就增加當然對你的航運成本也會提高很多。那當然對航商來講的話，你船只的週轉率，對貨輪來講週轉率就會降低很多嘛。我本來一條船可以跑10個地方，我現在只能跑5個地方，影響就很大。但是我們現在回過頭來看這個胡塞組織有沒有能力封鎖曼德海峽？當然，曼德海峽這個長很窄它甚至於這個海峽中間還有好幾個小島，包括什麼七兄弟島啦、毗鄰島啦這些島在中間，所以船能夠走的路線不多那合理來講，應該是很容易封鎖，但是我不認為這麼容易封鎖，因為到現在為止也沒聽過胡塞組織真的成功封鎖過這個曼德海峽這個美軍的航艦還有戰艦還是經常在這邊進行輸出。為什麼是這個樣子？因為它對面那個地方叫吉布地。這個海峽的對面叫吉布地，吉布地是現在包括中國的海軍也在這邊護航嘛。那包括中國海軍，包括全世界各國海軍都在那邊護航。再怎麼樣，這些軍事強國如果在這邊護航，關係他自己國家的貨運安全的話，他絕對不會允許你
胡塞組織封鎖這條船。如果說你真的敢在這邊封鎖，我跟你講，那會引起8國聯軍，大家一起打你。所以我想說，胡塞在這方面來講，他一定要有所克制了。嘴巴講可以，但真的去做的話，我覺得會引起全球很大一個反彈。了解，這也確實是全球的一個紅線啊，動到誰的蛋糕呢？可能胡塞組織啊就會被大家結合起來教訓。好，那川普這邊原本23日宣布，他要下令暫緩攻擊伊朗的發電廠跟能源設施，因為要進行談判嘛，總是要有一些示好。但是到了之前呢，不意外，他又再度 tackle 了，在社群媒体發文說，因應伊朗政府的請求呢，他將這個暫停能源的設施摧毀行動再延後10天，要到4月6號了。而且說得很好聽哦，是哇，人家來求他的，結果馬上就被伊朗以及這一次擔任調停角色的巴基斯坦出來給打臉了。好，目前美伊雙方對於停戰的條件，不能說沒有共識啊，只能說是這個差距還甚遠啊。那川普延了又延的，最後通牒都是為了幫這場談判來爭取更多的時間。但是以現在來看，達成停戰的這個天時地利人和有到嗎？岳老師，我先解釋一下為什麼先緩5天又緩10天啊，這個不是打臉的問題，主要的原因是因為他原來講5天的時候，我要轟炸伊朗的發電廠跟能源設施的，伊朗的回應才是重點。伊朗說的話，你要轟炸我的話，我把整個中東地區的發電廠跟能源還有氮淨化廠全部幹掉，啊，川普不敢幹的，怕什麼呢？怕市場動盪，這個市場動盪會影響到美國的市場啊，這個其實基本上就是小型世界大戰的了。啊，伊朗就瘋了嘛，魚死網破，同歸於盡。那川普這樣子搞法的話呢，這個事情就鬧大了。所以說呢，他就是要tackle也好，不tackle也好，你放心好了，到了4月6號啊，又會有想一個新的點子又不來了。因為這件事情對於伊朗來講，那個發電廠跟能源設施實在是太嚴重，而且人家發電是為了民生嘛。說句良心話，戰爭不禍延其他的這個一般的平民嘛，對吧？老百姓何辜呢？但是呢，你剛剛問我他說這個美伊達成停戰的幾率很高嗎？非常低啊。首先第一個，伊朗已經講出來達成停戰協定，就要你要賠償啊，戰爭的損失。那你想想看，川普這個人的個性，對不對？他怎麼可能會要賠償的什麼的，也不願意認輸。川普現在甚至還在講說，伊朗已經輸了，我們已經贏了。然後他的萊維特發言人講說，伊朗輸了，但他們不知道自己已經輸了，所以等到他們知道的時候，那他們就會投降。那怎麼可能這種事情？然後第二個，以色列人不希望他停下來呀。是，以色列現在好不容易才把他框進來，以色列等了40多年，終於來了個傻子跟他一起進去幹，對不對？那美國現在的話呢，鼓起毛起來全進的話，以色列覺得這是他們國家生存的唯一希望。那另外的話呢，這裡面按照我前面講的理由，這個仇恨結大了。那伊朗人家也是有3000年的歷史啊，歷史中的教訓多得很啊。前陣子伊朗的外交部長阿拉克奇出了一個石雕，這個石雕是羅馬帝國的皇帝跪在波斯帝國的國王面前，目的就說明我們在歷史當中的話呢，不是沒有征服過你们，也是有地位的。對呀，他開玩笑，我們今天打仗的時候開口閉口就是講歷史的記錄，是對不對？講到漢唐盛世啊，雖遠必誅啊，衛青霍去病什麼的，都是拿出歷史來講。伊朗人的歷史也很豐富啊，是的，他怎麼可能輕易的說什麼結束？停戰是停戰，你要賠償嗎？了解。好，稍後回來我們要繼續來探討荷姆斯海峽的大門哦，不是不開，而是要挑人開。友善伊朗的國家呢，都會為你而開。另外還有這個中國大陸“一帶一路”的旗艦項目的中伊鐵路哦，不是為了戰爭蓋的，但是在2025年建成之後，今年馬上就成為了戰爭情況下的一個非常好的一個避險路線了，能夠成為北京來幫德黑蘭輸血救急的一條生命線嗎？待會告訴你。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